怎么不好看啊？关个美颜，靠，还美颜比较好看。没办法，主播就是这样，天生丽质。主播就这样天生丽质。哎，今天下面的风好大哦，你没有看到我吗？我整个刘海都被吹起来了，特别夸张。啊，听说好像有人去刷我的弹幕夸我吗？真的假的？我刚录了条生日祝福的视频，超级阴阳怪气哦，我没发推送是吧？看一下，斗鱼这个推送好像有点问题。啊，你今天就看到某人在自恋，某人是谁啊？这里只有我呀，没有某人。某人都不看直播了。我昨天睡得还挺早的，我看看哪里光好一点。哦，这里光好一点。哦，这里光比较不错。我没有在自恋呀，想你们了。这会儿也没什么好播的，但是，哇，谢谢 Match One 的小车车。你收到我给你发的那个信息了吗？就是来的话要做核酸，要不你就只能在门口等着我下班。但是在门口等着我下班，我要很晚嘞，我这边可能要10点钟的样子，应该。所以明天这边人很多啊，明天这边有很多人，因为他们请很多嘉宾，可以等都可以等，可是这儿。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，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，是吧？这对吧？你这前凌晨都可以，你怎么回去啊？这边很偏的哎。我跟你们讲，这边我看到有一个沙滩，我明天，哎，明天早上也不行。我们住的地方有一个海滩，就是他们今天有去看，说那个海滩很棒的样子，但是我今天因为早上我没起来，我9点多醒了，我带个帐篷不走了，我9点多就醒了。我今天早上9点多醒了之后，我就赖床，我没去吃早饭。我本来是定的闹钟想去吃早饭的，但我也没去吃早饭。明天中午不回去，我辅导员会弄死我的。你今天晚上就要回去啊？你为什么要留到明天中午啊？给你们看一下，这阵仗还挺大的，是这边有一个什么海清节。你看阵仗还挺大的是吧？阵仗还挺大的。好，那个也是一个什么什么这边的什么什么，我也不太懂，我怕说错了就是干脆不说了。阵仗反正挺大的。我很想带你们去那个海滩，我没有带泳衣，但我应该也不会带泳衣。我带泳衣，我也不会去，我也不会去睡觉。哦，不是，我也不会去游泳。波波超人是什么呀？王菠萝美人，谢谢汉将的小烟花。心情不好吗？心情不好就来5189167清空你的背包就好了。小烟花带起。我约了，我这两天。估计直播时间都会很少，我看一下，我这个月播了多久了？我这个月应该也没有啊。我想带你们去赶海，这附近就有一个可以赶海的地方，但我现在不能去，我明天下午可以带你们去，因为我这边明天下午的时候会有一点时间，我可以带你们去那个海滩，那个海滩就挺大的，然后门口有一个吃海鲜的地方。但我不确定哦，因为我不知道我明天有多少的休息时间，我怕我休息时中间的时间很短，但应该还可以，应该还可以。蜜柑在福州吗？我要看潮汐，旁边有个养生蚝的是真的。反正我们今天车子路过，我有看到有一个那个，我反正看到这边旁边有一个东西。哎呀，你看。乖乖龙地咚，乖乖龙地咚，乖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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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乖龙地咚。这边的
那个还不错，这边的土豆还不错，比上海的好吃。生蚝就是有表情呀，怎么了？大家都说我需要一个一体储存空间的储存空间。小而美是什么梗啊？啊，小而美是什么梗啊？为什么我发那个微信的内存占用很大，然后有人发小而美啊？小而美是什么梗啊？什么意思？没有人给我解答呀。朵朵好可爱啊。啊，巴朵也太可爱了吧。啊，巴朵好可爱呀。好可爱啊。塔塔来了呀。塔塔怎么不带星仔谈判了？我不快乐了，我不快乐了。因为他最近总出门去跟朋友吃饭打牌什么的，所以他估计晚上没时间吧。我让金佳帮我喂狗，他说你为什么不找柴西呀、啊、他说你俩发生什么事情了吗？他说你们有什么矛盾吗？我没什么呀，我可能今天找他，我明天找别人，后天又找另外的人呀。他好敏感哦，他像女生一样太敏感了。哎，我找他帮我喂一下遛一下，就是我跟柴西有矛盾了。而且我就算不找柴西，我也很有其他人可以找啊，我也可以让别人帮忙呀。啊，这个朱主任真是的，给脸上嘴脸了是吧？哎，上嘴脸到底是什么意思呀？你们卡吗？不卡呀，应该不卡吧？我这边200多K 一秒，但我得稍微看一下比赛，有没有人来帮我总结一下呀？有没有人帮我宠？对，他太细腻了，就一般只有就是击剑的兄弟才会这么敏感，就很少可以看到朱主任这种。就是这种直溜的人啊，这么那个。上嘴脸就是就给你脸了这个意思嘛，是吧？啊，不是好词儿吗？我以为就是给你脸了这个意思。我只听过上票。传下去 ZDR 击剑，我是说看起来他很像 ZDR， 该说不说还挺帅的，还挺谢谢驼子姐的奇妙茶话会。什么 ZDR 没朋友，不希望唯一的几个朋友感情破裂，屁，哪有啊。我昨天找王波罗诉苦了，我昨天找了王波罗和散人诉苦。散人好好啊，散人他说，因为我说我觉得我没什么 ZDR， 以为自己得罪你了，那么多人非要麻烦他，小金你懂个屁，给爷爬。今天好好看啊、哦、因为今天有工作，今天上班呢，当然好看了。嗯，如果可以穿这身去海滩就好了。这茶话会是多少钱的呀？谢谢驼子姐的迷梦精灵，谢谢驼子姐。我谢我自己。驼子姐大气，谢谢驼子姐。为什么这个奇妙茶话会没有特效啊？为什么这个茶话会没有特效啊？啊？
现在迷梦精灵的迷梦精灵说错了，上班肯定比在家好看啊。什么啊，这玩意儿288没有特效，人家飞机100块都有特效，小车车50块都有特效，为什么我手机没特效？我没看到啊，是不是因为这是刚那个的呀？但我今天也更新了呀，没有说有特效呀，奇了怪了。有啊，我没看到，我打开手机，你能不能再送一个？我手机直播这里没有。我就说嘛，这怎么没有特效？我看这个礼物应该是一个有特效的礼物才对啊。马上让驼姐再送一个，我来看看。驼姐，我已经打开我的直播间了，我可以看一下吗？驼姐，我可以看一下吗？我想看迷梦精灵的特效和奇妙茶花会的特效。我没有套路，真的没有，我不骗你们，我没有骗你们，我真的没有看过吗？人家想看吗？你看群吧，谁录屏了？谁录屏了？啊，你练的呀，你别练了，我觉得练不出来，我觉得练不出来。群里有，那我看录屏吧。哇，好可爱呀！这是迷梦啊，可是它没有动起来。我想看动起来的，你们有没有人录屏的呀？如果有录屏的话，驼姐就别送我了，我就看这个。还有个388的，那你有吗，驼姐？直播间这个怎么没有主持的时候看上去掐起来很有感觉的肉脸蛋啊？你什么意思呢？你什么意思呢？我是不是抑郁了？我不知道，我没去做过测试，我准备去做个测试。谢谢嘉兴堂的鲜花哦，我没看到。谢驼姐的仲夏夜之梦啊，给你们一起看看。哇，精灵飞出来。天使，这就是驼子姐吧？哇，天使，这个特效也太好看了吧！谢谢驼子姐的天使，感谢驼子姐的天使，谢谢驼子姐，最爱你啦！我爱我自己，好好看啊！我的妈呀，这个是388的吗？这个真的好好看哦！什么驼子姐真的好嫁呀？我平时你们见我嫁过她吗？我都没怎么嫁过她。飞升了，屁！这叫仲夏夜之梦。每一个有着这个公主梦的人都会希望拥有一个仲夏夜之恋，好吗？天使，这是天使吗？不，这是精灵。我真的没怎么嫁过驼子姐，我知道她包里有很多东西，以前我也没怎么嫁过她，而且她爱送送不送，我也没说啥，我真的没嫁。哎呦！你是不知道我嫁的时候是什么样子的，我嫁的时候哪里是这样子的呀？这不叫嫁，好吧？这真的不是嫁，这哪里是嫁呀？嫁人不是这样嫁的，这哪里不叫嫁啊？这哪里叫嫁呀？这不叫嫁。如果你要嫁人，不要嫁给别人，一定要嫁给我。我嫁人的时候什么样子？我嫁人的时候我很没技巧的，我说哎呀，再送点儿。怎么才算嫁？我也不知道怎么才能嫁，但我本来就不太嫁人。我这没有嫁他呀，我只是说出我心中真实所想。我真的刚刚没看到特效，我是真的很想看特效。我没有在嫁他，我真的是心里面太想看了，我没有一丝一毫嫁他想要他礼物的意思，我是真的想看，真的。我是真的是单纯的想看，我真的是单纯的想看特效，我没有说是图什么，图他还送我礼物，不是的。我刚刚都说了呀，你炼金很难炼出来，那我就对不对？那我就在群里，他们有录屏，我就录屏看。谢谢。哇，这么多！哇，他们给我拿了好多双拖鞋来呀，我给你们抽了吧。啊，看完了肯定就不能退啊，而且又不是你们送的，你们在这说什么呢？驼子姐都没有说什么，美萱姐妹花你跟我闭嘴，驼姐一句话都没说，话都被你们说完了啊。想听苏苦的故事，没什么好听的，要你管。我昨天
什么明天发录屏的已被移出群聊，我真不是这种人。哇啊，有特效了，谢谢咸蛋超人的迷梦精灵，刚刚手机没有的，现在手机能看到特效了。那为什么刚才这两个特效都没有呢？奇了怪了。真的，刚才我手机没有迷梦精灵和那个第一个那个茶话会的特效，现在有了迷梦精灵的特效。奇了怪了，针对我，不针对驼子姐，不对，针对驼子姐不就是针对我吗？都一样的呀，这哪儿抽的我不知道啊，是不是什么语音区的呀？我看他们就挺喜欢语音区的。这现在已经打完一场了，我得看着时间下去。我给你们看一下夕阳啊，这是夕阳，呜呼呜呼，现在有了。啊！哇！如果你要嫁人，不要嫁给别人，最美不过，最美不过夕阳红。下句是啥？忘了。没发现这个夕阳照在我的脸上，我整个人都变得梦幻了吗？我就像那个 Disneyland 的公主一样。最美不过夕阳红，温馨又从容。下一句呢？我要断气了，我靠！谢谢烟花，我靠，我要断气了。干嘛点点点啊？什么？这是我延迟巅峰，倒也不至于啊，你也太小瞧我了。我要是不张嘴多好呀！可是唱歌没办法不张嘴，我只能把嘴张得很小。细心总是最人最，主播88岁，到了唱这个歌的年纪了。好听啊，我觉得我唱的还不错呀、啊、你怎么觉得我唱的不行啊？不喜欢、嗯、你们审美就这啊？好笑啊。对对对对对，有代沟了。那你们一般都听什么歌呢？你们一般都听、根本拦不住你们一般都听、根本拦不住。主播今年多大了？我88年的，怎么了？是不是该叫我一声爸爸？等一下，我看一下那个高光时刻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，不然我等会儿不知道问啥。怎么会是探监啊？我这里没屏幕啊。这太阳照得很像，就是打的光在脸上一样。
我像傻子吗？我不像傻子。举手晃动 ，HI Naughty Boss， 顽皮心仔喝不醉，每天都在天上飞，呜、哦，根本拦不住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每次说完呜、哦，根本拦不住，我就要说小姐姐买够的酒肉。不化不化妆，简直两个人。是呀，怎么了嘛？像大聪明，你说我像林伟翔还是什么？像傻大姐？谁说的？你才傻大姐呢！化妆干嘛呢？说的对，哦，根本拦不住。哎，有了，谢谢咸蛋超人的奇妙茶话会。哎，我这里也有这个特效了，这个不是爱丽丝梦游仙境吗？放下布，粗上醋，上去追鹰和买兔。我今天要更新一条很帅哦，不是今天更新很帅的那个，明天更新很帅的那个。那个是明天要更新一个很帅的。谢谢咸蛋超人的茶话会，用 iPad 看不觉得我在你的眼前吗？我们在视频通话。主播为啥不念全 ID 啊？我没有不喜欢这个数字啊，因为我念 ID。那也太那个了，我念 ID 本来就不是都念全的呀，比如说小水塔我念塔塔，然后虾米爱吃鱼我就，对啊，我本来就不是都念全的呀，因为念 ID 主要是简洁呀。如果你送我飞机，你要求我念全你的 ID， 那当然可以念全啊，你要不要送一个呀？我一定念全你的 ID， 要不要试一下？那我能叫你冲冲冲吗？那你肯定叫我落星啊，他妈的你肯定叫我前面呀，你主语是哪个你搞不清楚吗？语文是不是有问题啊？捏儿金鱼能出来。哇，谢谢咸蛋超人的逐梦精灵，谢谢咸蛋超人，我们过一星啦，咸蛋超人世外高人，谢谢咸蛋超人的迷梦精灵，咸蛋超人，我的超人，咸蛋超人，世外高人，咸蛋超人，什么都能忍。谢谢咸蛋超人的迷梦精灵，谢谢薯片的飞机，谢谢我心里的薯片的飞机。哎，你有薯片？怎么开始 KDA 了？这能忍，这怎么不能忍？你的红牌礼包早就寄了呀，啊，不是，你的红牌礼包早就寄了，你没收到啊？谢谢婴儿金鱼的飞机呀，恩熙来啦，婴儿金鱼年年有余，谢谢婴儿金鱼的飞机，我想只鱼儿在你的荷塘，哒哒哒哒哒哒哒，花了吗？口红哪里啊？没花呀，就这样的。我想只鱼儿在你的荷塘，哒哒哒哒，安西啊。我跟你说，你用的早，我早就想跟你说了。你头像这个八斗不是最可爱的八斗，我跟八斗有合照，你为什么不用我跟斗斗的合照啊？
你这张八都不好看。私密马仔，小鱼小金鱼儿送白飞机被我逮到了，下次去告白。他没有送白飞机啊，钻粉飞机不是，他不是钻粉飞机，不是白飞机啊，钻粉飞机怎么，钻粉飞机哪里是白飞机啊？不是这个，这个不是宝格丽的宝石啊，这个耳环十几块。红牌礼包有什么好东西？还有更可爱的，那你分一分。我想起来了，啊，你居然不，你居然没有吗？八斗那么多可爱的，你怎么怎么这样呢？啊，白飞机哪有白飞机？谢恩熙的五辆缤纷飞车。恩熙送了我缤纷飞车，在我心里最独特。嘿嘿，我在想，我后年直播要不要做一个那个就是大寿，办个大寿，就办个大寿，但我觉得又没有人来参加，不太好，得有人来参加。我找一下我跟八斗的合照。多可爱呀这个八斗啊，八斗啊，八斗啊，八斗也太可爱了吧。嗯，我何德何能有这么可爱的狗狗呀。是可不可以办线下这件事情？必须超越树皇的大寿，他怎么过的呀？没有，我当时想的就是办一个，就是请人来给我表演吐火呀、变脸呀什么的，你知道吧？就是，哦，你没给过我地址是吧？哦，那没事了，那就是肯定是因为你在直播间找我要过，然后我就觉得我已经给你。那你自己不找我，不给我发地址，关我什么事？哦，他明年办是吧？我想的就是找人给我吐火，然后火树银花找不到，那个是非遗的那个东西很难找到的。什么叫我当我是慈禧？这跟慈禧有什么关系呢？我准备找人来给我跳舞，那个舞团你给我跳舞，然后呢再给我喷个火啊，然后。嗯，还有什么表演啊？现在我都不知道，那个舞团就给我表演一个公主，你俯首于天齐，但这个也撑不了多久，这个也撑不了多久，就这个内容不足以支撑我几个小时的直播，这太短了，这时间。公主你俯首于天齐，公主你生辰快乐。年年都有今日，岁岁都有今朝，恭祝你。星仔表演一个蚂蚁爬，我鼻孔很大嘛，可能经常那个挖一下吧，就越掏越大，很正常。情场寿星拜寿，让水友学，明年就可以上台了。哎呀，得了吧，水友到时候就跟我来一句，给我反团，给我反弹。他倒是说，哎呀，现在我们学艺还不精，明年一定可以表演了，就跟我去年说的话一样啊。今年还有个安静，只剩下钢琴陪我弹了一天。我要去找个老师了。睡着的大提琴，安静的啾啾的。哒哒哒哒哒哒的，非常明白，我懂，我也知道，你没有舍不得我。你说你
着你陪着我也只剩曾经。我哪里不会就嗯嗯嗯啊，你不要乱说啊。希望中秋节前能收到我的礼物，中秋节前应该收不到了，因为今天刚发了一批，因为刚发了一批，我们起码要差不多五个人才发一次，不然的话咪咪统计很麻烦。你有个朋友报了个班就去了一两次，没有没有，我之前报的那个老师12节课全部都上完了，后来老师说他不接我了，就是他不接我这个学生了，然后就没在他那儿上了，然后不是后来也搬家了嘛，正好课也上完了就算了。这个朋友是不是姓叶？那不可能，他没有报过钢琴班，他只报过唢呐班，他那唢呐好像还挺贵的，也不知道学出来一个什么名堂没呀。谢谢迷恋哥的小飞机，谢谢迷恋哥的大飞机。爸没有，巴斗老师，我本来想说是从这边这次回去之后就找老师给他上课的，但是那个老师没有通过我的验证请求。有没有兄弟生牌子抓紧啊，好急好急。极点永劫，薯片你是不是失心疯啊？薯片，我今天怎么永劫啊？我在你心里劫好不好？哦，听说有新英雄了，回去给你们看，就是他报什么班都只有一两次，那我肯定不是这种人。我一般都会坚持到，我一般都会坚持到把我报的班上完再走，再也不去。不许在他心里，那我在谁心里呀？我没有人的心里可以待了，你们的心里都有别人了。谢谢恩熙的火箭，果然我可以待在恩熙的心里吧，恩熙的心里应该只有我。谢谢恩熙的火箭，我代替他上课就好了。我也想代替他上课，但怎么好意思呢？我如果要去的话，我肯定要把钱转给他呀，我把学费转给他呀。我不像喝了酒，我像是那种谢谢恩熙的46张办卡。什么这样了，我们二星都还没过，是谁的小手？算了，这周啊，谢谢恩熙的54张办卡，谢谢恩熙的2个宣传，谢谢恩熙，我们过二星啦。根本拦不住小姐姐买醉的酒肉，哈哈。还有谁？谢谢，这周佛系任务已经烂掉了。学费多少？我不知道呀，我没有报名啊。如果是那个狗狗老师的话，是400块钱一节课，然后一般上2节课，他就可以把怎么教狗，就是交给你了，你就自己要在家里面好好带他。谢谢恩熙的火箭，谢谢。我可以去学 rap， 很有天赋。那当然了，大家可以把3星人头拴一上啊。谢谢恩熙的火箭，谢谢恩熙的54张办卡，还没加老师微，不是我没加老师微信，是老师不通过我的请求，是老师不通过我的好友请求，不是我不加老师微信，老师不理我。我今天在那个海清节，谢谢沙发哥的 MVP。 哦，我过段时间给大家抽月饼，我今天在群里抽了2个月饼，要过段时间才能给大家发货。来，我问一下，那我们那个月饼什么时候拍呀？海风呢？这里没有海风，楼下有海风。我刚刚海风把我的头发全都吹起来了，特别大。去年的月饼？不是啊，今年的月饼。你在说什么呀？驼姐，我给你刷火箭，能不能叫我老哥？可以，但你这个名字我怎么叫呢？你可以先送一个，我想想怎么叫你老哥，好吧？发10000个，应该没有没有个。我看看啊，等一下，我今年本来没准备拍月饼开箱视频的，但是我今年就是那个有一个京东的朋友，他说他给我寄他们的礼盒嘛，然后
他说今年我拍，我是不是也要拍那个开箱视频？我说没有啊，我说我不拍。我说，他说，然后他就说，他说他之前看我的那个开箱视频，他看的可有劲儿了，他说看的津津有味的。我说那都是一八年拍，哎，2018年还是2019年拍的？2019年拍的吧。我说那都是2019年拍的了，我们直播间没双倍，我菲菲牌子都快18了。那你差别对待，薯片你差别对待。你再说一次，我直播间没双倍，昨天前几天是不是双倍？谢谢冯硕的4张办卡。前几天哪里没双倍？前几天我连开了几天的双倍，你自己不来你赖我，你自己不来你赖我。前几天我哪里没有双倍了？连续4天双倍，你搁那跟我说没双倍。上周开了4天双倍，你跟我说没双倍啊？你是不是搞差别对待啊？薯片他都打满的，我知道，我就是我知道，我知道薯片他都打满的，但是我就是想找茬嘛，我找茬又没什么问题喽。嗯，女生就是这样的，女生就是要找茬。我没有凶凶他，我就是找茬，就是女孩子嘛，经常就会没事找事喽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我在写我现在收到哪些俱乐部的那个，收到哪些俱乐部。哎呀，谢谢薯片的火箭，谢谢薯片。行吧，那今天就原谅你吧，今天就原谅你了，下次不要再这样惹我生气了。哼哼，哎，薯片是弟弟呀，我那天听菲菲叫他弟弟，我一直觉得他是妹妹呢，失望了。你是闰土吗？还找茬？谁在那说呀？啊，开箱视频是直播拍吗？我在考虑是要直播拍还是不要直播拍。如果我是，主要是我，如果我直播拍也可以，就相当于都给你们展示了一下，然后每展示一个我就抽一个，我觉得挺好。然后展示完了之后就直接留在公司了。怎么会有这么贱兮兮的妹妹啊？怎么就没有啊？我就是这么贱兮兮的妹妹呀，是吧？我就是这种贱兮兮的妹妹。就是我看看，我现在还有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俱乐部没收到。我现在已经收到了 WEEDG、京东、IG、苏宁、腾讯、老干爹、OMG、LNG、VSPN、RA、老干爹。TGIF， 现在就，哇！谢谢小哥续费的钻粉，谢谢小哥，谢谢小哥的钻粉。我现在就是还没收到的是 FunPlus、UP、V5、RNG、BOG 和 RW 这五个没收到。我希望我回去的时候收到，收到了的话，我就可以立马开拍了。我希望可以19号拍，我就上19号拍了的话，抽完了20号就可以给你们寄。哦，20号是不是就已经中秋了？我看看啊。哎，中秋是放哪几天啊？陆毅，中秋放哪几天啊？19号就开始放了。哦，那好喜欢那个抖音红脖子红斑视频，为啥？你喜欢哪个？喜欢成品还是笑场的那个？你没收到的，我一个个去挨打。哎，别这样，别这样，我自己会去问的，因为我要拍视频，所以我才一个个去问的。我去问一下，但他们之前都有给我寄啦，所以说就是之前都有收到啦。或者你可不可以把春丽的那个微信推给我，我自己去问一下。啊，我好机车，我没有啊。噔噔。好，现在收到了，对，我们伐木类和 VSPN 还是两个呢。
我哪里有台湾腔啊？没有啊。现在主持什么活动？海峡数字体育竞技大会。我应该，我脖子没打粉，我之前让他给我抹粉的，结果我换完衣服回来，那个化妆师就已经走了。哎，真是让人失望啊！你干嘛打问号？对，我现在在摸鱼，我眼睛真的这么大，那我没办法呀。偷，你脖子上的红斑是蚊子咬的吗？他们不晓得吧？你听谁讲的啦？钻粉有啥好处？怎么不带我的牌子啊，南希君？哎，南希君，哎，算了，南希君他说过他自己不会被收编的，好想收编南希君哦。我觉得南希君好有 feel 哦。南希君介不介意线上兼个职啊？南希君，南希君在考虑给我开个钻粉。没事，南希君，这样吧，你来给我做个线上兼职。周六周日有，薯片干嘛打问号呀？哦，你说周日有那个双倍？哎，你看刚刚我上台被风吹起来，然后他喷我喷发胶，他把我的头发喷成那个钢丝球网了，就是你看看我的头发，我头发现在硬邦邦。我在马桶上吧，嗯，我在厕所里直播，那斗鱼不疯了我？说啥呢？这个是我收到的，我现在就只有五个俱乐部没收到了。哎，一二三四五六，哦，六个俱乐部没收到。主要我想19号就拍这个视频，不然的话21号就已经中秋了。对啊，我要问问米米，如果我东西到齐了，19号能拍吗？但是19号就已经放假了耶，你们放中秋了呀。谢谢南希君开通的钻粉，感谢南希君，谢谢南希君开通的钻石粉丝，感谢南希君。什么兼职？还没想好呢，嗯，就是做视频的。但我觉得你肯定夹什么，谢谢礼物都要夹的，大家都夹，我不夹我就输了，人人都夹，我不夹就显得我有问题。谢谢南希君的钻石粉丝，感谢南希君开通的钻粉。你们不知道吗？如果人人都夹，什么叫谢谢南希君加入拆城啊？南希君一直都在拆城，就像薯片一直都是拆城的一样，你说对吧，薯片？你的早饭都吐出来了，我看看是谁早饭吐出来了。鸡翅，来吧，补偿你一个早饭钱。对，我想19号拍，对，我想19号拍可以吗？就是他们回不回老家之类的，如果他们要回老家之类的，那不是就很不 OK 吗？剁心对对碰铁拆成的，嗯，谢南希君的钻粉卡。我选的话就19号或者18号晚上，因为我18号下午有事，然后就晚上拍。晚上可以在公司拍吗？也不说晚上吧，就7点钟拍，但是可能他们的时间不太 OK 哈，我感觉可能有点晚对他们来说。谢谢薯片的开通的钻粉，薯片，爱坨不变，薯片，方方面面。薯片，把坨心理店，薯片，立马通电。谢谢薯片开通的钻粉，续费的钻粉。哎，我用手机播的时候，你续费钻粉和开通钻粉是一个特效哦，可以考虑一下。拍什么艺术照？我不是拍艺术照啊，我拍视频，拍那个开箱视频。
对，你问问他们的时间，什么时间比较 OK？ 如果他们那个的话，我十九号，我十九号早上拍也可以，我就来公司拍。因为我打算就是拍这个的时候，我把手机放在旁边直播，然后我讲解完一个，我就抽一个，然后就全部留在公司了。你觉得行吗？薯片，薯片，上当受骗。嗯，是呀，我觉得我说的没问题啊，人人都夹，我不夹，我就是异类了，知道吗？我本身，但是我本身的声音你们应该不会太喜欢，因为我本身就是这种，就是比较凶一点的声音。我这声音大家就普遍可能没有那么喜欢我的声音，喜欢吗？好啊，那我就这样讲话。但因为我现在就是，我嗓子有点，确实不夹亏了，喜欢凶的，可是我也不凶啊，我可以凶你。哦，你这么可爱，我为什么要凶你啊？啊，老黄干嘛呀？这都 homie 呀，凶你干嘛？喝点水。太公了，没有啊，我是洛太公，凶你。喝点水。明天我，因为我很早就要起来，我明天早上8点钟就要起来。你要做核酸，然后顺带帮你附带一张老周的。我怎么帮你附带老周的呀？8点太早了。嗯，但是我们明天还好。哎，我这次来已经比我想象中的轻松很多了。我之前，对啊，这是椅子啊，你不会真以为这是厕所吧？我干嘛在厕所里面直播呀？我之前以为我要早上8点起来，然后一直，然后九点或者10点开始工作，一直工作到晚上10点。但我今天不是，我今天是2点钟那个就位，然后4点半上班，然后到10点钟下班。明天是10点钟就位，然后但8点钟要起来做核酸嘛，然后10点钟就位，工作到2点钟，第一个班结束，然后中间就是休息时间，等到晚上8点才开始，晚上有个表演才。明天好像晚上是重头戏，因为他们请了很多人，明天来打明星表演赛。我希望有朝一日我也可以变成明星来打表演赛。就，不辛苦，我觉得出来也挺好的。哦，对，我刚刚说要给鸡翅发包来着。哦，月饼要开奖了是吧？大家没有那个，为什么要屏蔽所有特效啊？我们的礼物特效为什么要屏蔽啊？我们的礼物那么好看，为什么要屏蔽啊？你是个嘚儿明星，不发了，哎。哎，本来想说发个包买清净呢，嘴巴。这么香喷喷啊，香香嘴啊，香香嘴，算了吧，算了吧。哎呀，本来刚刚说给鸡翅发红包的，怎么还这样说话呀？哎呀，这么说话的话，那算了吧。我想来你也不需要我，想来也不需要我这一点点心意了。哎，他们说来我家拍，我想在公司拍。说啥了没听清，他不想发就直说。怎么又变成我不想发了啊？你谁在那儿一直骂骂咧咧的，怎么就变成我不想发了？我刚刚就是要发给你呢。我靠，怎么就变成我不想发？怎么会有这种人啊？啊，
等一下啊，十八号拍的话，十八号我飞机几点到啊？我靠，我到家都已经挺晚了耶，我到家都12点了。稍等一下啊，2:45。不存在的，什么鸡翅算是很少不被主播玩弄的星仔了？从来没有玩弄过星仔啊！这个人是谁啊？这么说话，这个冷门子怎么说话呢？怎么说话呢？这个冷门子，后天什么活动？就是这个。我差不多应该是12点到家，但是我2点得出门，所以就只有2个小时拍。虽然说我觉得拍这个应该也挺快的。鸡翅啥也不是，怎么就啥也不是了？等一下啊，我查个东西。被骂了开心，怎么会有这种人啊？天哪！哎，直播间的人真的都有病。哇，有20公里，我的妈呀！换个时间了，稍等一下。哎，如果不行的话，我就在家自己拍好了。我这表情也太那个了。哎，这局好像是那边要赢了，我们要准备下去了，陆毅。你等会儿帮我举着这个吧，我们东西就放上边不拿了。等一下。好，你对着我吧。等一下。好，你对着我吧。东西放在这儿应该没什么问题吧？嗯，放吧。下去吧。哎呦，糟了，那你帮我拿这个吧。对，拉近一点，不用了，我直接拿着就行了。我带你们去感受一下下面的海风吧。我还真挺想带你们去海边的，马上进那个电梯了啊。你不信，这衣服还穿那些。你也想赶海了，赶海了。嗯，没有，没有啊。
了来了，慌啥呀？哎，有月亮嘞！哎，哇，这个风真的吹不起来我头发了。我给你们看一下月亮。哎，真的吹不起来我头发。看，月亮呀，怎么没有办法？月亮，铁刘海。等一下，这个镜头转不过来，好了。那我们先坐一下，你帮我从包里拿张纸出来，我自己吸一下油。昨天我来彩排的时候，然后他们这边的负责人就看了我昨天那副模样，他就说，就是太抱持怀疑态度，然后他在说要有点青春活力啊。我说哎，你放心吧，我说专业的，然后我就看他表情就特别的不相信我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今天可能看到我下来之后就感觉变了个人，然后今天我下来他就夸我，他说哎呀效果很好，我说这是吧，我昨天跟你说放心吧，我说青春活力这一块儿。我说没在怕的，然后他说刚刚看的弹幕全是夸的，是不是你们刷的夸的呀？我也不知道他看的哪里的直播间。可以让那个化妆师下来给我补一下妆，有点卡粉。在哪儿看？斗鱼就可以看，但他们应该还有什么官方直播渠道，我猜，我不知道他看的是哪里。这大脸盘怎么啦？这大脸盘你不喜欢呀？你看它这个风吹只能吹把这根吹到这里来，但是我前面的刘海它吹不动。我不是专业的，你是专业的。吃的还没回来，
是 NDG 经济领先呀，但都是一波团的事儿，我就在这等着吧。哇，好激动啊！就是英雄联盟的比赛。眉毛这么粗啊！哎，这么看我眉毛好。清楚没有？因为我看不清楚。坐前面也看不太清，他还写的都不是特别清楚，还是手机看是最清楚的。化妆师了，还没过来。炸毛了，不是炸毛，那就是毛躁，头发。哎，暂停了，干干了。
什么我眉毛看起来这么像猪耳虫啊？哎，为什么看起来这么黑？哎，我这眉毛怎么看起来这么黑啊？但撩起来就还好啊。这样看起来像那个一样。我不在厦门啊。可能灯光问题吧。我在等着上去主持，但这场打完了应该。结束还有一局，哎，他们赢了。等一下，我手机弹了。你三天没看到我啊？你为什么最近又开始忙了吗？是？你是最近又开始忙了吗？哦，抽奖抽出来了，我看看哪些人中奖。这周没什么摆烂啊。啊，罗伯特中奖了，这还有一个人是谁啊？要补妆吗？啊，他在吗？哦，好，那里。他这儿是不是看不到啊？要对对对，好，那你刚才去。我看一下啊，我补个妆，补个妆。你们项目怎么那么久啊？半年了还没忙完。罗伯特说大不了，我只认出来一个罗伯特，其他的人我没认出来。还有是谁啊？你就坐在这儿给我补吧。罗伯特可以，他再抽给你们呀。比如说他抽个奖，抽个那个手气最差的得到，或者手气最佳的得到，对吧？那不就完事儿了吗？罗伯特也可以选择寄给他女朋友啊，怎么了？哎，6733多少来着？不是，我问他们这个直播间。6667，我在等。673320。这边有点卡粉。
奖，琪琪也都在，然后视野是人家先占。谢谢 Teacher 的办卡。这场结束不一定能播出来，谢谢。冒出来，他想要先上台面了啊！你看这一跑下去，马上不掉血。啊哎，怎么都是我们拆成的人、啊？我身边的人有点太多了。NDG 选择直接来上推进，但不高的一座的话，你们能平行到哪边？展现你们。哎，哇，你们跟现场延时这么高啊？我这边都已经打完了这一局，你们才刚刚都还没到结束，感觉好像有2分钟延迟。老师，可以帮我脖子稍微打一点。谢谢毛总的5张办卡，谢谢毛总。玉梅，往这边侧一点。那这个不点？嗯，你要点这个。嗯，对。什么破案了？我都没认出来是他，我觉得他那个头发，我觉得他还是有刘海好看一点。你喜欢他没刘海？那个是大花是吧？Thank you.
次每次面对一个一更零的鳄鱼的时候，没脾气，是吧？一点脾气都没有。而且你看后面那个鳄鱼都挺可怜的，人家逃离的时候，你真的是打个眼干回来。后面有需要补的时候，口红，口红，口红。口红别人自己的还是？也可以用我自己的吧，那我等会儿用我自己的吧。谢谢牛骨拉斯汤的三张办卡。那个帮我把刘海捞开，然后吸下油。好。今天书看了吗？建议哦，翅膀还没回群是吧？我还想说建议他把群名改成跟 STAR 一样，什么每天怎么怎么样学习一小时，然后大家就会提醒你，你今天学一小时了吗？过来插班了。哇，这什么呀？这是土豆。这是我昨天哦，谢谢。先放在这儿。都没有奶的吗？都是没有奶的。哦，可以可以。自己看，我也没有奶。西瓜泡沫，我不爱用泡沫。杨梅冰的。哦，那我喝椰子吧。那这里头有没有奶我尝尝，应该是有。清补凉，喝个清补凉吧，谢谢。哇，土豆买了两份，一份是脆一点的，一份是软一点的。哪个是脆的？我不知道。好，我尝尝。
两个人下来时，然后字还没打完，第二三最后一场比赛了。这场结束之后应该中间有休息吧？应该是。你那是素食鱼，不吃肉？没有，我吃肉，但我喜欢吃土豆。海蛎煎不就是藕啊煎吗？还是我以前我看什么看看那个偶像剧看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那个煎念藕啊，他明明打的就是什么颗粒煎啊粒仔煎，但他非要说是藕啊煎。哦，那是闽南话就念藕啊，我不知道。谢谢 Tasca 的两张半卡，应该是转角遇到爱吧，反正就罗志祥演了一个电视，你们都看过呀？那你们都老了呀？这都是我看到后期的那个，就是我很后期的时候看的偶像剧。这边关好一点。什么？蛤蜊叫我啊？哦，是这样子的。那个是海蛎啊，不是蛤蜊啊？我不记得了，反正就那个电视剧里面，他们一直买藕啊煎，搞得我之前第一次来厦门旅游的时候。我就一定要尝那个藕啊煎。什么没几年啊，起码十年是有的，起码十年肯定有，肯定有十年了，不止十年了，十几年了。我不敢吃土笋冻。四川人讲闽南话好好玩，你哪里人啊，薯片？我会讲闽南话，我搞得更哦。嗯，还有什么呀？也是看到那个偶像剧里面有一个那个阿嬷，他就很喜欢说，我搞得更哦，好像是陈乔恩演的那个是，我搞得更哦，我搞得更哦。我大概我大学大一的时候去的厦门，很久了。嗯，只会这一句。我还会那个，还会脏话，就不示范了，不太好。哦，啊！谢谢亚洲之音的摩吉托之下。那对，林北。谢谢亚洲雄鹰的摩吉托之下，我们过三星啦！但我们三星应该本来差的不多吧？可惜了，可惜了！哎，不可惜，不可惜，不浪费，不浪费，所有的心力我都照单全收。有只青蛙的那个表情包，你们应该都看过吧？谢谢塔斯卡的两个 MVP。嗯，不浪费，不浪费。礼物怎么会有，浪费一说呢？我那个脏话都是我大学同学教我的，因为我们大学里面很多很多福建的同学。嗯嗯。怎么露出来了？我发现他们福建的那个朋友，他们都是好多人住一起啊。老就是我同学是他们一家好多代人住一起，全部住一个自修的那种。我摁不是因为好哥所以摁，是因为他倒在我身上了。是因为这个洒出来了，我刚刚斜着拿它洒出来了。 OK，
们自建房好牛啊，还有那种院子，然后像宫殿一样，嗯，跟上海弄堂那种好多人住一起不是一个概念的，不是一个概念。其实刚刚说六七三三，我也觉得很像6733。嗯，说完补口红就行了。啊，我有同学嫁到福建来了，我都差点忘了，我问他在哪，很久没联系了，我初中同学。他女儿超可爱，他女儿超级超级可爱，是吧？超可爱，还生了个，生了两个，女儿跟他长得挺像的。他很早就结婚生小孩了，我生的都还没成型呢，还不知道在哪呢，可能在天上等着投胎吧。在直播间呀，都这么大了，这么大了还不赶紧孝敬一下妈妈。等一下我看一下，妈妈的一个人，一人一个飞机，怎么叫狠狠抱金币啊？我在看那个抽签的那个帖子，等一下，我在看抽签的那个帖子。我同学在福清哎，但我应该没时间去看看他。吃的要吗？要吗？不要。都饿久了吗？我也感觉吃不下了。所以我觉得就吃份土豆差不多呀，这个饭量就这么点吗？吃不下，饿过了吗？可能是，还是你上班没什么胃口？太热了，太热了。
这样吧。这个鱼一看就不好吃。哇，我同学说要过来找我吃夜宵哎。啊，这么近吗？那他在福清，应该也不近，但是也不是特别远。喂，你好。我们明天是几点到几点？一天。晚上是八点开始。晚上。嗯。看一下。我怕他家风比较严，十点之后不能出门。我不知道，我只是感觉这边应该可能就是管得比较严。老师，两个版本的都给你准备好了。这个如果是台湾赢了，就是内战这一场。嗯。这个就是一直，赛后采访中场休息就这一张。嗯，好。然后这个如果是这边赢了，那就是这个。就是这个，好。对，就是这个赛前的，这是赛后的。嗯，好，谢谢。可能还有需要填写的。嗯，好的，好的。到时候我再过来。好的。你看吧，我觉得吃一个土豆，然后再喝点就差不多了。为什么？太多群了，不知道发在哪去了。哇，我同学晚上开车过来找我，他开车过来一个小时，他说正好孩子十点钟睡了。七点半开始是吧？建融结束呢？十点。嗯，差不多。我都没想，我都忘记了。我因为我只记得她嫁到福建来了，但我。不记得他在福建哪里。我同学都两个孩子了，一儿一女。嗯，差不多。他，我就用自己的谱就可以了。哎呀，吃有点撑了，再吃一口。上班要少吃点，不然等会儿收腹都收不动了。很久没见了，大学见了一两次，然后就没见过了。你想，我大学都十年了，没有，十年了，可能七八年没见了。我还得想这边你们家风多野，晚上你摸得不准你出门的。看看人家，他好像是跟他大学谈的那个对象就结婚了。他，我忘记他有没有读研究生了，可能是他研究生的对象吧。这孩子都好大了。他女儿都四岁了，天哪！他儿子也长得好乖呀、啊，啊，太乖了。他现在该不会是贵妇了吧？现在该不是贵妇了吧？我看他每天怎么净上些普拉提呀、啊、这种空中瑜伽呀、啊、这种运动啊。
哦，他女儿好可爱啊，他女儿怎么这么可爱？靠，他儿子的眼睛比他女儿眼睛还大。能上镜吗？我肯定不播呀，我跟他聊天啊，我十年没见了，我带着直播间去见他，太那个了吧，太那个了吧。他对象什么情况，但看起来应该挺好的。十年没见，落姐三十了吗？没有没有没有，还没有三十，没有三十。后面的图是在他刚给了三张。好的好的，就是有一部分是哦，这个三张就是您。嗯，对对对，就是两种可能他都写了，对对对对，就是后面的，这哦，在在在在在，是另外一个主持人，我去再接一下，哦，好，你怎么知道？没选过他谈，我等会儿打车过去，我们在那儿见面的。你等会儿开的多偏了，我住的这个地方有点偏，有点类似工业园区那种。什么呀？不至于啊！什么？等我有孩子，我什么叫做我闺蜜的孩子都有男朋友了？不至于啊！刚来，今天要干嘛？今天在等你，不不。你给我张纸。打什么问号呀？属实的比赛有直播吗？有呀有呀，673320在斗鱼。四川话，我四川话说的不土啊，还挺好懂的。那我给你发一下我酒店。你知道我昨天不知道我们酒店名字，你知道我搜的什么吗？我打车回来的时候，我直接搜的度假。然后这都能找到。对，因为我记得我们那个前面是几个是哪几个字，但我不太记得全名的。哦，谢谢波波的火箭，谢谢波波的火箭。我们是初中同学，我们初中是一个寝室的，以前关系很好，后来关系一般了。就因为是这样子的，因为有一个人很吃我的醋，就我跟别人玩他都不开心，所以后面就稍微淡了点。结冰了，结冰了，没结冰，没结冰，破冰了，今天破冰，今天破冰行动，势在必行。不是，是我后面一个，就是我一后面是我一个小学同学，然后他转学过来，因为他是我们，第一学期结束了之后，第一年结束了之后，然后转学过来的，然后
他就本来可能就觉得不太那个。那你到九点来嘛？你到九点来嘛？你这儿主要是你到这儿，这个太偏了，我觉得不太好安全，主要你开不进来，他必须要坐过山才能进来。然后九点等你哈。没有独宠我，他记恨我到现在。他说我跟另外一个女生好，他一直记仇。他一直记到现在，因为他是倒数第一名，然后那个女生是倒数第二名，然后他说，但我觉得他俩没仇啊，我搞不懂啊，不是这个女生，这女生成绩很好，这女生成绩超好，就是倒数第二和倒数第一，可能他俩之间，就他俩其实没什么矛盾，但是他就觉得他俩有矛盾，因为老师老把他们俩拿来比较。我怎么可能是倒数第三啊？爬呀！我第一年结束，我正数第三名，好吗？我不是倒数第三，我不至于。我班比我差的还有，我正数第三，真的。但是我相信说出来应该没什么人信啊。但是我一直不知道他心里对我有怨怼，我是高中的时候我才知道他对我有意见的。班里就三个人，他也就三个人。我们班里五十一个人，还是53啊？不是女生，又不是男生，但那个女生很受男生欢迎。就是倒数第一那个女生，她特别受男生欢迎。当然不是指我们班的男生，其他班的男生，我们班男生挺爱学习的。我特别喜欢我们初中老师太好了，上课语文老师上课都给我们看片子，就是看那些什么《魂断蓝桥》啊这种类型的，就名著的那种。你不信有照片吗？其实你们见过，但我没法跟你们说是谁。我可喜欢上语文课了，我之所以爱上音乐之声，就是因为语文老师带我们看那个音乐之声的音乐剧，我好喜欢，里面的所有歌我都会唱。初中就开始一起睡启蒙课了。我以前就觉得当语文老师真好，我以后也要当语文老师，我上课的时候就给我们班的学生看片子。你怎么这么喜欢叫的依依大哥啊？你是依依的下属是不？谢谢亚洲之音刚刚送的墨迹托之下，谢谢亚洲之音，谢谢你妈的，不谢了，他都不在直播间。我刚想起来又谢一下语文老师，给我奠定了一起 C 的基础。语文课哪里好混啊？我语文课全部都是那种主动举手回答问题的，好不？我可喜欢语文了。我记得有一次，我高中的时候，有一天，我上学有点晚了，没来得及吃早饭。我现在想起来，我觉得老师真的太好了，因为其实包子的味道还挺大的。我在早读课的时候，旁若无人。我坐第一排。对，就是刚刚拿的那个。我坐第一排，老师在上面讲，我在那儿吃包子。然后我那天买的那个包子有问题，里面有一团头发，一坨头发，真的就是卡在我的喉咙上，我咽不下去，你知道吗？超恶心，太恶心了！我至此以后，我再也不吃那家包子了，太恶心了，太恶心了。真的太恶心了，那个口感至今我都还能够想象到，太可怕了。但我这个初中同学虽然说是初中同学，但他高中就在我隔壁班，然后我高中也经常去他寝室玩。
其实你们上课搞什么小动作真的好明显，都是长大了才知道，老师并不是不知道你在开小差，老师只是算了给你个面子罢了。以前觉得班上门口有人找你好自豪哦。嗯，就有人说楼梯门口有人找你啊，就觉得嗯倍儿有面儿。是啊，全部都看得到，算了，都是算了，不要跟我把关系搞僵了。老师不想跟我把我们之间的关系搞僵了。什么找我约架的？没有啊，一般来我门口都是跟我有什么事情跟我说的。不是，是有时候带了好吃的，然后就会去别人班门口，或者别人就会来我门口，然后说用接待了一个那个巧那个叫什么那个脆香米，给我一个脆香米，懂不懂？懂不懂啊？啊，你们不会都没有过这种时刻吧？你们都没有经历过吗？我昨天不是看到个新闻吗？就是那个学生带牛奶到那个学校去，然后拦住不让进，然后那个学生在门口喝了11瓶牛奶，好夸张啊！你就被送过糖果啊？对啊，还要找别人一起去食堂吃，因为我们第三节课下课之后有一个大课间，就是早上大课间的时候，我们的楼下小食堂会开，就是卖吃的，它有那个烤肠、炸土豆，它有炸土豆、烤肠。不去厕所，一般不会去找隔壁班的去厕所，一般都是自己班的去厕所，特别是跟同桌去厕所比较多。嗯，它有炸的那个，还有炸的肉，但我一般不太吃肉，我会吃烤肠，烤肠好吃。蘸点辣椒，绝了。我去看一下，现在打到什么样子？好像是我最近吃到的比较好吃的，就上次豆鱼那个叫什么，豆鱼嘉年华的时候是我吃的比较好吃的烤肠的。不和同桌同时尿就难受，我们一般4个人就一起去上厕所，就我们高中玩的4个，一个是小冯，一个是小红，一个是我，还有一个任晨，你们没见过。任晨特别像小红。哦，你们见过呀，我直播过呀，就是上次就是去任晨家里面那个楼顶。我这次我已经跟小冯约好了，他9月底的时候他也要回成都，然后我26号飞机回去，27号我们就去彭山找他，然后中午去找他，晚上我们就去看任晨的小孩。任晨结婚和孩子满月我都没去，他俩都去了，以前都是他们帮我带的，因为小冯10月5号要结婚了嘛。他办婚礼我去不了，我说正好去了，然后把李谦也给他带过去。你要给小红送火箭，他很忙，他们最近那个被指标搞得很烦，就是很忙。他昨天一直没回我消息，他凌晨1点钟才回我消息。对啊，在我生日那天。我高中2个玩得好的都是在我生日那天结婚，那个杨佳也在10月5号结婚，然后他也在10月5号结婚。杨佳我准备就是看国庆的时候过去，把那个礼钱也带给他。婚礼都不去算什么朋友？他咋了？他不许有事儿了啊？那谁让他选在我生日结婚呀？他要是4号结婚那我就去了呀，那谁让他不将就我的时间啊？
哎，你以后长大了你就知道了，你也没办法，就是这样子的，有时候就这样的，没办法。对呀、啊，他如果有但凡把我放在心上的话，他就不会选我生日那天结婚了。说白了，还是太不在意我了。说白了，还是他不在乎我。他要在乎我，他就不会这样了。定日子之前都会问我一句。属于是生日的日子太好了，确实确实，我生日真的是黄道吉日，每年每年我这天必有人结婚。前几年我生日那天也是若风和小七结婚，去年也有人结婚吧？但去年哦没，去年没有人结婚，嘿，因为去年疫情没有人结婚，怕我去了哭晕过去了，我得去他家里看看。他如果看他，但我不一定直不直播啊，我可能白天等他的时候直播一下吧。我跟小冯去，反正小冯面对镜头也习惯了，他好像也不排斥我直播吧，我也不知道。不过之前我直播那会儿，哦，他上班了应该。你要想想以后他们结婚纪念日跟你生日一起过，啪！这是什么呀？你难道要我唱一首？一定是特别的缘分，傻逼啊，彩礼有吗？回去之前就把彩礼准备好。我今天才看了他们的那个呀，今天他刚在群里发了他们的那个婚纱照，我看一下。你妈的，还在那儿夸。哎，任晨说你老公的鼻子像我，他说你老公的鼻子，他说无敌好看，说因为像胡歌吗？傻逼。我说笑死。但拍的还可以，拍的还可以。他说他都没时间去拍婚纱照，因为太忙了，就只拍了室内的。没有这个说法。我在看新闻，他们因为打到正那个精彩的地方了。是什么比赛？英雄联盟的比赛。我不敢再抠了，等会儿抠完又红一坨。这把打完了，好，这把打完了就上去。那我们先出去吧。那我们先出去啊。还好，我刚刚弄在身上的那个都干了。
那你们可能要在台下等我一下哦。你们得在台下稍微等我一下，因为我等会儿要上台了。手机没电了，没事，这把打完我可以到楼上去，我看看现在什么情况。不用吧？啊，对，不用了。我刚刚自己画了一下口红。等我哟。你就在这等我吧，等会儿就回来。